锵锵三人行，今天是我们历史上重要的一天啊就是文涛最勇敢的一天，对对对，竟然敢起了两个女孩。今天咱们就不带他们男的玩，咱们姐妹仨聊聊天你随时可以换新号。我的外号，我的外号叫豆姐姐，你知道吗？在这儿就我跟你们不是外人哦，而且就是说咱们三个女，不是两个女的一起上这个锵锵，在我们的历史上不是第一次，真的，大概你们俩呀是第三次，哎。哦，就是第三代的，但是两个女的，就是啊，哎，这咱们这个义军日月同和友情，哎，日月同辉是吧？对。但是我跟你说，但是理由是不一样的，嗯，这就反映了我们节目现在多么见风使舵呀，就是识时务者为俊杰，就是最近这个，你觉不觉得女权意识啊？一天比一天高涨。我们自己是女人，我们不觉得了，但是我相信身为男人的你感受深刻。对，所以又听这话说的有水平。所以我就也怀着一点私心，我想看看哈，俩女的要是坐在我两边，他们会怎么吵？估计你就想挑动我们吵架。不是，而且你们俩还真的是交相辉映。为什么呢？我为什么要他谈女权，要请你们俩谈？咱不找他们男的发言，因为一个这个义军是一个口口声声反对传统婚姻价值观，嗯，但是自己呢又结了婚又生了孩子的一个辩解分子，对对对对，而又婷呢又是反小三协会会长，整天恨嫁呀，整天恨嫁，整天埋怨男人，但是到现在呢也还没结婚。我埋怨小三，我没有埋怨男人，我埋怨小三。你那你说这个，你整天就想结婚的，嗯，到现在不叫失婚，到现在未婚没有，未婚，对，我觉得你这是给人贴标签总是很困难的。比如说很多人你看到是我们是女的，自然会以为我们是什么女权主义者，对不对？未必是。我没有问过你，你是吗？你觉得你是吗？我问你们俩一个问题，就是女权主义这个词儿在中国，在你们心目中是褒义的，是贬义的，还是我觉得被误解了很多。嗯，就是什么呢，我们看到这个两个字，我们经常以为它讲的是女人要权利，是强调的这个性别，讲的是关于女人的事情。嗯，但实际上啊，女权主义这就是整个来说，它是以女人只不过是为一个载体来讨论社会权利的问题。比如说啊，它是以女性为这个平台去探讨什么呢，歧视，来探讨性别，来探讨物化，来探讨权利。特别是这个物化我觉得很有趣，就什么意思呢，比如说过去我们都说男的把女的给物化，对不对？对。那么现在比如说女的管男的叫小鲜肉算物化吗？他也是。那有没有人去问男的你有没有觉得受歧视啊？我的意思就是说，他讨论的其实是这个权，女权里面其实他的原意是讨论的权利，谁都不该被物化，而不是说关于女人的事情。对，他是这样。在其实举行的那个女权的一个这个联合国举行的一个女权的会议上面就在讲，其实不是谈女权，谈的是人权。哎，从头到尾谈的就是身为人就应该大家都有基本平等的权利，而不是说，但为什么要加个女，只是因为女生在过去的历史上我从来没有平等过，所以我只能强调这个女字。但我要追求的从来没有比你更高或什么，而是希望大家都是一样的。哦，就是这样，这样能平衡一点。但是你相比之下，那天就是好像是在北京一个电影院门口就发生这个小鲜肉男模被一个那个大婶，一个女的撕衣服是吧？嗯，撕了个光膀子。那么要按绝对平等权利来说，哎，如果一个男的在大庭广众之下这么干，这个男的就坐牢了吧，对吧？但是一个女的实际上也就算了。他是这样子，我觉得现在就说可能是，我觉得女的比如说欣赏男色这件事情可能很久以前也都有，很自然哈。嗯。但是呢现在是因为女的比如说她有这个经济能力去欣赏了。那么这个后头呢就推动了我刚才讲的这个物化嘛，就是其实物化背后是有个商业化。那么比如说有一种商业利益推动，就是说女人如果可以去消费男色，她不是，他这个商业利益是在里面的，那么大家就告诉你这件事情是正确的，这件事情不是丢人的。就过去比如说我们小时候暗暗觉得哪个男明星很好看，你不敢说，或者说你不可以怎么样去表达这个东西，但现在人们都告诉你这是很正常的事情，说吧，做吧，那么他就赋予了整个这件事情的正当性。哎，但是就是商业化带来一种正当性。但是有些事情男女它确实是不一样。嗯，你比如说我给你看看最近的几个话题啊，几张照片，我们先可以看看这个，先看看这张照片，这个是谁啊？好像是北京语言学院的一个招生办的这么一个人，一个女的。她在最近在话这个对着话筒说什么呢？说北京语言学院啊，女生太多了，
那北语招办主任嘛，这个叫这由来已久了。林芳说啊，主要说现在北京语言学院应该招男生啊，多招点男生，说主要是男的就行了，真的只要是个男的就行了。他的意思是说，用人单位到学校挑也要想问问有没有男生，但是他这番话让更多人批评他，说你这个本身就在发表歧视言论，还是女人。你再看看一个照片，还有意思。现在中国女性啊，我跟你说，他们都在干一些正当的事情，说是他们发明了占领男厕运动。哎，这个我也可以支持啊，我也可以支持。关爱女性从方便开始，因为女人上厕所平均多长时间呢？你们都没算过，我帮你们算着呢，89秒。男人上厕所平均39秒，所以男女厕所，你看，爱他就别让他等待。女性上厕所现在是个很大的麻烦，你看现在，你就什么叫占领男厕呀？这觉醒起来的妇女们，她们不吝这么多了，就直接就进去了。你看，好家伙，男人们，这明显是男厕所嘛？对对对，男人也在表示鼓励，对吧？他们横行啊，在男厕所里转来转去。不，这个是以前你们台湾是最早发起的，好像是一个社会运动，就是女的去占领男厕所，它其实还是要求的一种公共空间上的这个权利。公共空间，说得很对。哎，对，又听谈谈这个现象，这本来就应该改进啊，你不觉得吗？就是。如果尤其现在不管在哪里了，你常就是男生一间女生就一间，就是它是一样的，但是这明明就是生理构造上的不一样，你就花费时间上的不同，你本来就是应该让女生多一点的环境，然后缩短男生厕所。好像有一些地方的厕所是那个 unisex， 就是男女都可以进的，反正这样也行，对，你关了门，对，我觉得这样也可以。是，对对对，但是这个等上厕所等待对我来说的确是件非常麻烦的事情，对，很不堪其扰。我想说刚才你说那个北语就是招男生啊，其实这事情一点都不新鲜了，你看我上学的时候多少年前了啊，几个世纪以前的事情，那时候就是啊，我们学校里面我是北京第二外语学院嘛，那时候我们学校的男女生比例当时是4:6，就是女的6男的4，后来说还有的学校是8:2什么的，就男生啊就是特别的吃香，你成绩再怎么就是比女的低一些他都可以拉进来，然后在学校里面没有一个男生是没有女朋友的，但是好多女生是没有男朋友，你知道，就是吃香到这地方。你学的就是语言吗？对啊，我们就是语言学校就是这个样子啊。但学习跟性别有什么关系？不是，他是觉得你后来找工作分配的问题。不，理工科的就是男的多呀，这你不能不承认吗？所以啊，对，所以那我不能说有些专业就是女的多。对啊，那为什么要特别去找男生？这我就不同意他这样子的一个比较性别的。他们的想法是这样，就是说是女人呢，她确实在语言方面是本来是比男生在那个年龄更有优势。但是到后来分配工作的时候，比如说你今年这个两会你就看到了。倒水的都换成男的了，明白吗？所以领导人大多数是男的，他们有需要男翻译，有的时候不需要女翻译。还有的时候呢，他说他认为有一些这个小语种什么的派到很艰苦的地方，他们觉得男的一定能更胜任艰苦环境。你就说，我是觉得你比如说像我们这个主持人里哈，你要拿硬条件来衡量，那女的是比男的素质高。什么硬条件呢？你比如说我发现凤凰卫视男主持都不会英语，基本上吧，我以我为首，你所以我说好的女主持人条件就是会英语，而且你看她的这个学历是吧，哎，一般都比我高，我就是个学士，咱们这有的女的都上了长江商学院了是不是，哎，都成圣斗士了。所以他们有人说男人爱读书女人爱上学，你知道吗？但是该怎么说呢？就是说有人虚荣是吧？你想说不是我还说呀，这个事情为什么要叫识物者为俊杰啊？我现在觉得也有这个可能吧。当年你们女的啊，母系氏族一开始是你们管着嘛，到后来我们管了一阵儿，也没管好，管出两次世界大战，对吧？哎，现在就是基本上没有战争的环境下。操作电脑跟体力没有关系的情况下，现在这几年他们统计发现呢，那你没办法，女孩子的成绩就是平均比男孩子高，高考就是好啊，成绩就是好啊。所以过去还说女生什么中学成绩不好了，到大学成绩差了等等，现在是女生全面的都比男生成绩好，你该怎么说呢？现在有一个，我看最新一期那个《经济学人》，他们就说不光是在中国，全世界就是他算了这个 OECD 国家，就是西方发达国家里面所有的大学里面毕业生现在男的女的都超过了男生。
都是这样。但是在全世界的领导人面，就20%几的女孩子是在政治里面。不对啊，你现在看哦，最重要的几个岗位，美国的下一任总统很有可能是女的。对、嗯，这是未来。世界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头是女的，德国总理是女的。那你也是韩国总理不？我的意思就是说，那你总数下你大概五只手就数得出来。但是我意思是说，他或许地位有慢慢变高，但是你说就偷着乐就行了，不行，这样告诉他们怎么可以革命尚未成功？你不可以就现在就满足了？OK？ 还想干嘛？没有，我只是说他还是属于少数啊。他想达到像围城里面说的，但是他还是少数。你不可以说我已经平，你不能说我听到你的声音了，够了，叫、stop。没有，他百分之平均产业只有我们看到了希拉里，我们看到了朴槿惠，但他的整个从政以政治界来说，也只有23%啊。是那个、对啊，那个、我还是想说，如果全是女的，就没有世界大战，就拉头发就行。不是，而且还有的讲啊，就是说女的啊，你看。每一个成功的男人背后都有个阴险，不是每一个成功的女人背后，每个成功的女人背后都有一个阴险的男人，就是人家现在也有分析，对女人在很多战线上啊全面开花，嗯，可是也有人说呀，你要是看深一点，就是这个世界还是男权的，是啊，就它背后的逻辑啊还是男人的这个逻辑，就说嘛，对，就是。这该怎么说？我就跟你说，我现在对于你们女权主义啊，我是非常的。我们谁是女权主义？我还没说。不是，就是我认同。雌雄同体主义。我整天留意，我就发现呢，现在这个都有人写文章。你看有个女的啊，所以我觉得这个女人呐、啊，你要是给他们搞起权力来哈、实际上不是那么容易伺候的，你知道吧？有的时候你拍马腿，你拍马屁，拍马脚上了。你看这位女士啊，她说。本人在魔都说的是上海是吧，我想给你念念他这个观点，我觉得很有意思啊。他说本人在魔都，别说30以上未婚的多如牛毛，他说我身边40以上未婚的都不少见，本来中国就男多女少，进入21世纪之后女性地位提高很快啊，而且呢这个有想法的女性也越来越多，生活丰富滋润了，就根本不把累人累心的婚育当回事儿了。就他的意思是说，适龄女啊不肯结婚的越来越多，越来越多的光棍影响社会稳定，怎么办呢？于是他们认为现在对于女人的种种照顾哈，本质上是对男权社会对女人的一种阴谋。这个阴谋是什么？你听我跟你说啊，一，对于未婚女，目前中国是什么情况？利用各种媒体舆论大力打压，就是制造这种婚姻价值观，就结婚的美好，那无形中你就是在让未婚女承受压力，然后呢制造剩女这种词汇，什么嫁不出去，没人要，三十豆腐渣，孤老孤独终老，云云，是要把女性逼入婚姻，这一套在春晚在各种主题晚会相亲节目中的操作可见一斑，所以他就认为这个社会开动文化机器啊是在制造这个阴谋。然后二，好，二去广告之后再说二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所以我是觉得这位女士她讲的很有代表性，我得把她的这个观点啊给大家介绍一下。她刚才说啊，就等于中国社会啊现在好像是女权越来越高涨，实际呢阴谋在背后。她刚才讲了第一条，对未婚女社会制造的压力，第二是对已婚的女人，这就谈到了现在两会三年产假，还是个女的提的，说他认为这个举措将把所有女性地位降到冰点，竟然还有不少女人叫好，我就呵呵了。当产假三年成为常态，用人单位必然会拒绝招聘尚未生育满两个子女的女性，对吧？他们得招男的呀。你是老板，你会请一个可能休三年产假的一个女人吗？然后呢，他就说，答案是否定的。
于是好了，女人们在就业市场不受待见，都找不到工作了，家庭成了最后无奈的依靠。于是男主人让你做什么你就得做什么，让你不做什么你就得不做什么。你没工作没收入还想顶嘴吗？敢离婚吗？敢争孩子抚养权吗？离了婚照样找不着工作。于是女人不管在社会还是在家里都失去地位，成为夫权下的奴隶。我绝对尊重全职太太，但正因为所有女人都拥有去工作的权利，才能有部分女性选择不工作的权利。他说这个意思。然后呢，他就说啊，这个当国家贫弱需要全体国民都工作时，口号就是妇女顶起半边天。于是我们老妈这一辈女人就干了一辈子。但是当国家逐渐富强时，光男人们工作就够了，不需要你们女性工作了，赶紧滚回家三从四德服侍老公吧。于是主流媒体上各种文章粉墨登场，隶属女性回归家庭的种种好处。然后你看养老问题不用说了啊，等等等等，就是说这个搞个，他认为现在宣传的各种女德、各种孝道、各种这个孝顺文化，是用孝道来绑架年轻女性，来承担本该 ZF 承担的责任。 ZF 是什么？政府啊。哦，政府啊。我这英语同时是拼音拼音。哎，我以为是赵芳啊。同时呢，以剩女嫁不出去来绑架未婚女性来维稳，以回归家庭产假三年黄鼠狼给鸡拜年式的做法来剥削女性在职场的地位，目的就是降低女性地位。好，不要再念了，不要再念了。因为我觉得这个人本身他对于女生，他对于他自己女性的特色跟角度，他已经没有，也没有什么自信。第一，就是大家现在讲女权，好像女生只要在职场上打拼才叫做平等，就是这就是我觉得不对啊。就是你在家里面也是有家里，为什么拿别人钱？就是我一样在打工啊，我只是选择在家里打工跟在外面打工，就我说没有什么不同啊。哎，你说的非常好，就说你不可以给女生说。我觉得现在还有另外一个可怕是说，女性你要这个有出息你就出来做工作啊，你不要这个没出息想回家当家庭主妇。怎么了？当家庭主妇为什么你自己先觉得当家庭主妇就不对了呢？你对这个对就没有贡献了吗？你不就可以，所谓的平等就是你可以自由的选择你想做的事情。你讲的完全有道理，可是我就跟你说，这得求得社会共识。你我自己，当然义军是在外国待的久，我好像感觉到美国我在相对落后的外国待的比较久。你在印度，在印度待的比较久。我在巴勒斯坦待的比较久。巴勒斯坦，对。我想说啊，对，我说到这个，我想起来，我当年我申请去巴勒斯坦的时候，我们领导说不行，只有男的可以去。我情急就逼得我啊，情急说，我从小练过武术。你知道就能把女人逼成这样，但这是笑话。但我想说的是什么呢？就是说他这个有时候我发现我们讨论问题的时候总是有一种不以事实为论据，大家也不做调查，也不就是一个论点就出来，或者是你包括我们整个的思路，一说要请女的啊，她要生小孩我就不能请她，那怎么办呢？我就如果女的要生小孩干脆我就不能请她，如果这个生小孩多这个国家没法养，那干脆就不要生小孩。我们经常有这种怎么说呢，特别直截了当，不去想其他比较灵活办法的这样一个，就是这样一个思维。他所谓这个三年啊，第一啊，在这个全世界的统计当中，哪个国家的作为一个职业女性的幸福指数当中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说你的产假休得越长你的这个指数就越高。北欧国家是像芬兰什么，他们是作为职业女性最幸福的地方当中，就是他们产假长。像日本就是相对来说在这个发达国家少，就是他比较短。这个第二一点就是说，好多国家他所谓他可以休很长的产假，他就是他这样的，好像是第一年呢是他是给你发薪水的，第二年你也可以休但你不发薪水了。然后呢还有的就是在英国，比如他规定是你多久之后你回来你是要上原职位，或者呢你他可以很灵活的跟你就是说你可以在家办公，或者你可以每个星期就是你来几次等等。那么而且呢他们还有很多办法，就是说他们是有这个托儿所。不是，那我问你，那面对这样的一个女的，假如另一个男的跟他条件一样，那外国老板问题就没有条件一样的两个人，这是第一。对，这每个人的特质是不可被取代的。你今天用我，你愿意等我，可见我有什么东西你是觉得把我辞掉再找一个替代的人是很难的。不是，你这是一种精英论调，你知道吗？这个世界上少数人在工作单位是不能被取代。所以我们要鼓励的是每一个人变成一个特色的人。很多老板的反应就是说，其实你对女员工好啊，女员工的忠诚度比男的更高。
他就男的愿意换工作，我一定要事业上怎么怎么好，收入高一点点他就换了。女的你给他放点产假什么，他对你死心塌地的。你看这时候又把女性那一套卖出来了，是不是？我就说你非要分辨说如果有两个人是同等的，我的意思就是说考量的东西会很多，但是呢，你这个当中其实未必就是生孩子这个事情是一个最大的你要考虑的。你为什么不想他给你公司带来的种种好的方面呢？比如说一样，你要说相对来说不用高智商的工作，那你女的手还比人巧呢，或者怎么样？我就说他没有完全可以取代的。你知道吗？那个什么，如果在一个工作管理上面，郭台铭为了要留住一个男的，他必须把他全家都照顾完，因为他这样才会让一个人够稳定。所以你既然为一个男人，你可以照顾他，可以让他放产假，他可以把他老婆呢，就说他说如果你要就是说他把你外掉，他全家人照顾的是死心塌地。他现在甚至对女员工说，因为他自己不是一直在生孩子吗？所以他就说哦，我知道这个我老婆有多辛苦了，所以我就觉得产假是可以变长的。你们应该怎么照顾小孩，或者是我们公司里面应该有更多哺乳室什么的。对，想解决方法。他其实是为了这样，你才可以留下人。所以如果你对一个男都可以照顾这样，你对一个女性员工，你应该也要照顾他该面临的一个问题，就这么简单而已。对，是一个我重视的女性员工就可以。但是你知道，作为大面积的女性就业，很多女性的工作，那在中国当然呢，不一定是你啊，我找个别人就行啊。那你稍微有点问题，你在竞争当中就居于下风啊。那就是鼓励每一个人，你要让自己，这不是男人，男人没有麻烦吗？不是，对啊。所以你知道，就在外国，为什么经常，它主要是法治社会，它很多时候公司不是没有这种歧视，但是这种歧视它要非常小心。我觉得他们是解决问题的社会，他不能被人家告，哎，你知道吗？比如说像那个国际货币基金组织那个总裁嘛，那个拉加德，我当年我去采访他的时候，因为我也刚生完小孩就聊起来，就他说他们公司，哎，他们这大公司了吧，门口就是托儿所，就是不管男员工还是女员工啊，男女员工都可以带孩子来。他那儿有托儿所，我们小时候也是有托儿所的，而且 kindergarten 这个词原来就是从东德的这个社会主义国家出来的，现在我们反而这些东西就没有了。就是说，而且你看到很多在外国，就在西方金融街那么好的地方，它会有一个地方是托儿所，就来上班的人可以带孩子过来的。我觉得你不能那么比，你要那么比的话，那他们那都快实现社会主义了，你知道吗？那北欧它整个就是个福利型的社会，它对人属于所谓人权的一切方面应该说都照顾得比我们更有福利。那我们应该往这个追求了，你为什么不往方向？这就是我们要找这个追求了。不是，所以我们要追求多一点坑进，我们都是追求嘛。所以这个制度要设定下来，你才会有配套去配合它嘛。你有配套，你才有更多的法治，那我们就可以往这个目标前进。你不能说有这条规定好可怕，我担心有可能有什么，你不去解决这件事情就防堵，那连这条都不要了。那你永远就在这个地方，就是现实，你没看到现实。不，现实在中国。你要看到未来，我们看到的是未来，你看到的是眼下。那个、女人就是容易被男人许诺的未来所欺骗。你们连未来都没有许诺，那我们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你看，我现在我准备以后我要习惯，对吧？左耳朵听女的说话，右耳朵也听女的说话。你看，我跟你讲，中国有女权这个组织，他们你看口号就是什么？不是他们的女权。有的时候他们搞的一些活动过分了，这个人都被抓起来了，因为犯法了。那么，但是你看，他们有时候说，这个从国家恩赐的妇女解放，到人权范畴内的妇女权利倡导，女权思潮在中国一代又一代薪火相传，他们不断地发出声音，一点一滴地挑战着男权结构的陈规，他们的声音听来并不温柔甜美，偶尔尖锐，甚至振聋发聩。哎，这就是我刚才听你们俩人的振聋发聩。未来可不有没有可能我们是一个无性别的一个世界呢？你知道吗？现在有一个调查，就是说，为什么说女生有的时候说这个成绩要比男生好？特别小的时候呢，是因为老师啊，他不自觉的，如果因为女老师多，如果他知道这卷子交上来是女学生，而且比较干净，他天然的会倾向于他们。而到后来呢，他们又喜欢男生，所以在打分上会不一样，那么会造成他们对，我就是说，他们会对这个性别啊，我们太注重了以后，老是强调性别以后。这个性别的差异就是会在那里造成不断的这个问题。如果我们不在意这个东西，慢慢大家都是一样的，
当然我是说的是很久很久的未来。不是你，我就是为什么我说要看到现实呢？你比如说啊，哎，义军，你生孩子就知道了。嗯，你再说什么爸爸妈妈一起照顾孩子，是男的到另一个屋就不管了，你最后妈妈还得跑过去，这是最现实的，这是造物主的设计的，那你怎么办呢？那要是你是，那你就不可以要求你的老公他生孩子必定会困身，我觉得这是不可改变的。困身是什么？哪怕就是你一旦有了孩子，就会束缚你这个女人，很多精力就被牵扯过去，哪怕有保姆都没有用。对不起，那我就说，如果你要这样评，这是你选择的，这是你选择的，任何事情都是。我只要求我有可以选择的权利，这就对我来说就是很平等的事情。而且技术上现在我就说那个苹果公司和 Google 公司，他们是给女员工冷冻那个卵子嘛，就是你可以甚至选择你的生育时间，就不断的在技术上去寻求这个突破。对，我就不管用任何方法，但我一直说我可以选择。所以当女性你选择花更多的时间在你的孩子上面的时候，那你可能会想到有很多，但是我希望，例如说我希望我可以不要烦恼我的工作没有了，我可以不要烦恼我的老公就不理我了，就是我可以不要烦恼这些，我只是希望把烦恼减少，但是我不会影响说因为我有这些烦恼，就是这些烦恼困扰，我们现在的目的是要解决这些烦恼，我的意思是，但是我还是要有选择的权利，而我选择了就不要抱怨，就这样子。就而且你从整体上，他们说女性更就是怎么讲，更自由的这个地方啊，整个国家会更发达。比如说你说像这个沙特啊，它这个物质条件好，但是女人都不能开车，它这个国家就是落后，其实还是会有很大的这个问题。而且他们说一个家庭里面你给女人管钱，他会把这个钱呢马上用于孩子就下一代的教育上，而你把这个钱同样的钱你绝对为您播出健康新概念。在女性身上投资是，我跟你们胡润宝说中国女富豪其实增加的比例是快于很多大男人。